它不是那种 RGB 的灯光哈。对，然后我们在它在打字的时候才会出现这个亮光啊，它不像一般的那种很移花的。好，我们等一下把那个很移花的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很移花就是这一种哦，漆矿的这一种的哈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它就是3种颜色会在那边变来变去。哈，讲的很移花的这个很虚华的这个灯就是像这个样子哦，它会不同的颜色在那边跳。好，它也可以做成像呼吸灯的形式。好，那你在打字的时候就会很移花，然后就是不同的颜色跳来跳去。对。还是觉得奇怪，为什么这个？好，我们这个是。